蓬莱山上有神人，是为人之尸解成仙，本真之炼退，趋至顿变，无属隐士也。那全真教八仙中的曹国舅和张国老就是这种仙人。不过，这蓬莱仙山上的那位可不老实。该仙专食缺乏心脉魂魄之人，夺其肉身，以供自身存活。真的吗？莲，他们在说什么呀？人家好怕。只是一些传闻，未必是真。我便是那缺乏心脉之人，如见仙编这故事，也算是就地取材了。无风不起浪。这鬼仙一事虽形容夸张，但必有其根源。如见仙既是来调查这根源的，就不要用这玩意儿吓唬小姑娘了。鬼仙一事，我也早有耳闻，大抵是民间对地仙的一种妖魔化假想。且不说鬼仙是真是假，我师父百里东君数年前曾在那蓬莱仙人处治疗经脉，这却是事实。而他今朝又去，也算是给我们开路了。既是如此，我便放心了。只是事关重大，我还是要去亲自调查一番。哎，如见仙何不与我们同行？这雪松长船上有的是好吃的好玩的。至于住的地方嘛，实在不行，你就和我接济吧。啊，不，剑仙若肯上船，穆某自当让出自己居所。还是让谢轩先生先行一步吧。我们不是还要先去？三蛇岛，三蛇岛到了！少爷，三蛇岛到了！到了，终于到了！大哥，你有救了！这就是传说中的三蛇岛。仙洛师姐，叶叶姑娘，你们等等我呀！三蛇岛，我们终于到了！